Hello， 这是桂纶镁的电视专访。每个人都爱仙气啊，气质女星啊，但她告诉我们说她会有一些回应。我也不晓得仙气这个词怎么来的，因为其实认识我的朋友，我的身边从来没有人用过这个词形容我。对，就是比如说我跟朋友突然兴起了，就会想要就是随便买一个地瓜就坐在公车站旁边的地上就吃起来的。 TVBS 看板人物每周日56台。